聚会不无聊，开心到冒泡。优酷酷的聚会网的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子涵，在青洛里饰演楠楠。我是刘学义，在剧中饰演叶修读。我是王子薇，在剧中饰演他妈妈、他老婆，玉清洛。今天你们的家庭地位进行排序。一、二、三。嗯，一、二、三。一、二、三。楠楠更爱爸爸还是更爱妈妈？妈妈吧。妈妈吧。因为妈妈把他抚养长大嘛。对，毕竟那么多年嘛。我觉得是。妈妈，楠楠分别遗传了爸爸和妈妈的哪些特点？你遗传我啥了？楠楠心想，这题超纲的呀。遗传你什么？那犟嘴。遗传我的犟嘴，你好的不遗传，遗传什么犟嘴？就是嘛。遗传爹爹什么了？碎嘴。爱吃香酥鸡，是不是遗传我？对。一家三口之间有哪些共同话题吗？就是在开机的那时候嘛，然后。我卡片给他看了，然后他就也是挺感兴趣的吧，你好像，是吧？我装作挺感兴趣的，啊，其实挺无聊的。光的，这个世界根本就没有。有的。楠楠被谁照顾的更多一些？作为吃货妈妈，肯定会给我很多的零食。我三明治给你少买了，肯德基给你少买了，我凉皮给你少买了，我好难过，我好难过。在拍摄现场有哪些印象深刻的互动吗？杨青总是，拉我耳朵，掐我脸蛋，小暴力。爸爸揪你脖子，踹你屁股。就这样是有的，这样是有的，这样对，然后这样。对，我经常他在我下面，我就给他接。对对对，对对对，我就经常这样站了。对，请楠楠形容一下你眼中的妈妈是怎样的？貌美如花，可爱善良，温柔体贴。请形容一下你眼中的爸爸是怎样？帅气，幽默。我想不出来。我太难了。搞笑，搞笑死。他不觉得搞笑。现在是为了让你过关，可以不是为了让你品鉴。幽默搞笑，帅气，品德优异，身材好。我知道你有六块腹肌，他以为是八块。八块。如果三个人一起玩游戏，谁赢的几率更高？我。对。他偷偷的。我们俩做游戏一般都是我赢。对。因为我跟孩子玩游戏，我从来不让的。游戏开始啦！救救企鹅破冰小游戏。规则：三人轮流用破冰锤敲击冰块，使企鹅掉下来的人则会输掉比赛，并需表演一个节目。但是也不可能掉啊！掉了，真可以，可以。我有点难。就这俩，这俩就挺好。那不用不用，谢谢。不用不用，你机灵。说谢谢。使劲儿，再使劲儿。行了。企鹅，小心！你瞧这仨，对对对，不行啊！可以，你看这个，那我还是要输，只能瞧这个，对。你别扶人家，我啊！快点，掉不了的，你看，这不掉不了。啊！谁输了，谁要表演一个节目。啊！怎么怕了？真棒！耶、yeah ！真棒！楠楠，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人，你作为一个男子汉来，有点担当。你就自己来，我给你拿着。做一个男子汉来吧，南哥，你可以学奥特曼变。可以，让他学好不好？好，可以。那你做一个，我来学好不好？对，好，你学啊，这个可能有点搞笑了。嘎呀！然后这样抱呀。你说什么玩意儿？嘎呀！抱，会吗？嘎呀！嘎呀！干呀！啊！怎么做？嘎呀！然后好，来吧，干呀，蹦。